尽在运通。欢迎收看古奇来点名。那今天520呢，总统就职是值得庆祝的一天。那今天整个大盘呢大幅震荡，那尾盘呢还是回到平盘附近，好，开高压回再往上拉。那标题写你赚了没有，如果你今天没有赚钱，那应该八成就是追高，或者呢在低档不敢买。那我们今天呢实现获利五虎理由，还有什么，还有虎航，这六成，这33%。那接下来呢我一直谈到专注当下，当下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，这才是重点嘛。我们看一看大盘在这里地方，为什么我说多头，这4月19号一个关键的转折，这季线，季线往上走，外资一路买，等于是法人筹码呢一直偏多嘛。19号到今天20号差不多呢刚刚好满一个月，那投信呢，投信一定是做多的嘛，因为发行 ETF 最近一直在发行呢，所以当三大法人偏多，这大盘就往上走嘛。那我一直讲专注当下，这里每一个位置每一个位置都有适合买进的股票嘛，低买，我一直强调低买。当下比如说现在什么股票可以低买，法人正在布局什么股票，一档一档去做嘛。那你说当下这一个地方大盘去各位对吧，这样股票在主底啊，这叫当下嘛。那法人的股票那你逢低买对不对，有没有追高，一档一档做嘛。那这跟这个地方4月19号同样的问题嘛，你如果在这里，这里当下你买五虎旅游六成嘛。我记得那时候我跟大家谈什么观光旅游对不对，520可能开放观光，我打问号嘛，那让总统决定。那观光跟航空是连在一起嘛，所以在这一个位置旅游股跟航空股今天呢到一个月嘛，六成啊。这上礼拜我的标题，今天智胜三只涨停，它今天跌停，等一下我们继续跟大家谈。那五虎呢创新高对不对，我们今天往上慢一趟嘛，出清六成。那最主要原因是什么，利多出来了嘛，成本89，这样有没有六成，是卖得很漂亮。那如果今天去追的人呢怎么办，怎么办，包括台湾虎航
六成。所以一档一档去操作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五路理由嘛，这一个位置对不对？就这个位置嘛。头肩底架构突破下降压力线，往上走，在这个时候刚好是4月19号附近，大盘重挫，大家恐慌的时候，最佳买点出现了嘛？在这个位置，那我说法人出手啦，法人已经出手了，所以你要跟进嘛。那这里买进，你成本跟什么样？跟法人是一样的嘛。那在这里买进以后，它往上走，这个位置对不对？就这个位置嘛。那我怎么骗你？那在这里，我买了两天了，那往上走，我一路追踪，对不对？这里多少？89嘛。那今天收盘呢？140几嘛。那有没有赚到6成？轻轻松松嘛。那为什么这里可以买？他去年赚7.87嘛。那不到90块。本益比大概怎么样？等于10嘛，第一季又赚 3.11， 是成长的嘛，今年可以赚10块。那最重要是这个地方把握住机会买进以后，接下来这里有连续三只涨停嘛，然后就在这里，在这里在整理，对不对？今天晚上创新高，刚刚好卖掉嘛，在一个月，就一个月的时间呢、啊。是很轻松，包括台湾虎航也是一样，它是掉下来，142到139，9:21嘛。对不对？一定成交嘛，因为还有高点呢、啊，6成。那包括虎航43到45，也是一样，4月中旬整理末端，4月中旬，那时候我说当下你要买什么股票？买观光旅游股，买运输类股。那时候呢，长荣航，包括旅游类股都是最佳买点。那我们也在那时候进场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就不用讲了嘛，五旅游一路往上走。长荣、阳明、万海航运类股全部大涨，航空也全部大涨。那你做轿的话就往上去找卖点嘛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效率操作嘛。基本面选股，对不对？成长的股票还没涨的时候去买，跟货柜三雄一样嘛，其实都是同样一个位置，同样的一个时间。鸿海这边还在涨啊，是创新高。那这一档呢，
获利卖出嘛。那智胜三只涨停以后，今天拉回跌停，那这些股票怎么看？那520之后应该怎么看？那我说大盘在这个地方，法人偏多嘛，再看一遍哈。季线支撑，外资往上走，对不对？那投信不用讲，投信一定买超嘛。那专注当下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什么股票可以买？就好像在上礼拜，上礼拜我跟大家提到什么？这上礼拜啊，在这里，这一档股票，头肩底，对不对？上礼拜五上去了嘛，它今天又继续涨，那这一档什么，连续大涨两天，这就可以公开啦，新日新嘛，上礼拜有大涨，今天又继续涨。那我要跟大家谈的是，上礼拜这个位置，大盘在哪里？大盘在这里，但是它没有涨，那它是不是连续涨两天？那我们公开嘛？那现在大盘在这个位置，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？同样的问题嘛，那这一档法人的股票，一样是头肩底架构。跟当初新日新一样嘛，那时候把握机会好的股票呢，一档一档去操作，我带你一档一档布局。那我对会员的承诺很简单，这一年来都没有改变。法人的股票逢低买，让法人抬轿，让你的会有价值嘛。那目前来讲呢，这个优惠今天最后一天。让你的会有价值，带你逢低进场布局，像新日新一样，连续涨两天，一档一档去操作。现阶段我准备好了，自己要把握住。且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《股动乾坤》。财经投顾吴老师庆祝520感恩大回馈，今天入会一律5折大优惠，今天入会一律5折大优惠，机会难得，尽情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法人顾问吴老师带您早日迈向财富之路。致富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财通投顾吴老师庆祝520感恩大回馈，今天入会一律5折大优惠，今天入会一律5折大优惠，机会难得，尽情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欢迎回到现场哈。那我一直在节目中一直提醒大家的，就是不要去追涨，一档一档做，每一个阶段当下有什么股票可以进场。因为现在来讲呢，轮动非常的快速。如果你追涨呢，八成会套牢，那2成呢，可能赚小钱，赚不到大钱。那你只有找什么？找低档法人正在布局的股票。如果你成本跟他一样，你就很容易赚一个波段。
当然，在事先你一定要了解法人。我说整个投顾业，我最懂法人了。那不管是航运类股、货柜三雄、航空、观光旅游，我们都带会员买在低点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有一部分实现获利。那我们今天来讲今天跌停的智胜。之前连续三只涨停了，那建议开盘我又想卖的念头，但是跌得太快，拉回太快，所以呢就续报。但是问题是你去追的人怎么办？我至少减掉一只，我还赚两只涨停了。那明天怎么看？那你看开开关关，对不对？那今天跌停关600张，不多啊。这里开开关关，对不对？那你看一看呢，它支撑在哪里？应该明天会遇到一个支撑点。那我要跟大家谈的是，不是在这里去追涨，这三只涨停已经三成了，你要逢低买嘛。那我说这一档股票我随时会卖，好，随时会卖，那重点是不要去追涨，一样是整理末端嘛。那整理末端的股票你进去买，基本上呢容易赚钱。那我再给大家看一下，好，大盘在这一个地方，4月19号，那4月19号呢？我们要回到这一天很关键的这一天呢、啊。这天大盘最低跌了1000点，这一条是季线，连续重挫，很多人看空啊，一个头部出现了，或者很多老师呢，在这一天节目解盘不知所云，没有方向感。但这一天我直接跟大家谈什么？4月19号，我直接写在标题啊，直接写在标题，季线止跌，季线这一条就是季线嘛。4月19号，是吧？那我说只买7张股，你要跟上，买了5幅。那不止一次停板，两次停板，今天5月20日刚刚好赚60%。那这一天来讲呢，我买进什么？那时候大同涨40%，后来我们卖掉哈。4月19号，我还讲到长荣，买长荣，对不对？新兴航运我们卖掉了，长荣行还在。但是虎航卖掉了，就一档一档往上走，一档一档卖，这4月19号嘛。那时候我怎么讲？专注当下，当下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，只买7张股。这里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？今天是又赚60%，这获利出掉了嘛？那另外虎航获利出掉了，那长荣行长荣还续报，为什么续报？因为它是新的 ETF 的成分股，那在这里做洗盘，一档一档做。那你说我了不了解法人？那不管是今天卖出的，或前几天卖出的新航。大同都一样嘛，这个位置是最佳的买点嘛，这4月19号嘛。接下来4月22日，我怎么跟大家谈？电子传产轮涨嘛，只买7张股，对不对？只买7张股。这4月19号、23号，5幅上来了嘛，鸿海也上来啦，长荣行在这里起涨，这4月24号嘛。
那4月19号是最佳的买点在这里，那现在在哪里？现在在这里嘛。那这一档我们续报，那会不会来挑战去年的高点？那至少这一段我先赚起来嘛，这细微利息嘛。鸿海4月19号买进，现在在哪里？现在在这个地方嘛，它已经创新高了嘛。那我用这些事实的证据跟大家谈什么？逢低买嘛。再看一看，这些都是标题啊，鸿海对不对？广达获利卖出啦，技嘉还在。那你去想一想，四月中、四月底，长荣、万海、阳明到现在赚多少钱？那是一档一档操作，都写在标题。我怎么骗你？只买起涨点啦、啊，赚六成，今天卖出刚好一个月，季线。4月19号这一天恐慌的时候最佳买点，然后今天520大家庆祝的时候我们把它顺利出脱了，然后接下来呢520没有结束哦，大盘震荡一样，当下有什么股票可以去逢低布局？那这前几天这一档股票其实我有些都没公开，这一档股票也是上去了、啊，也上去了，对不对？这一档是比较低价的股票嘛。我说当下有什么股票可以买？还有没有？那你要出手嘛。那这一档新日新，这上礼拜的事情呢、啊？昨天大涨，今天又继续涨嘛。那接下来呢？像这种股票，同样的头肩底架构，那这一档股票呢，要带你进场布局。那今天优惠是最后一天，自己要把握住，带你逢低布局波段股。休息一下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财团投顾吴老师庆祝520感恩大回馈，今天入会一律五折大优惠，今天入会一律五折大优惠，机会难得，尽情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法人顾问吴老师带您早日迈向财富之路。致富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欢迎回到现场哈，这是鸿海4月17号，141到143，4月17号，这是鸿海，买了往上涨，对不对？接下来4月19号拉回再买一次，143、145再买一次。现在在哪里？现在在这一个地方，它创新高了嘛？每一档股票都是这样操作。那我说这个是对会员的承诺。那什么叫效率操作？战胜大盘就是效率操作嘛。那我们来看看大盘，这运输类股在这一个位置，就4月19号一路往上走。那包括什么？包括货柜股，包括航空股，包括旅游股，最佳买点
都在这一个地方嘛。那一个月以后，我获利卖出赚六成，那如果一个月以后你去追怎么办？卖出以后，那操作上重点是哪里？这里买进，这里卖出，带进带出嘛。那我们再看一看宝瑞，为什么讲宝瑞？长线大底啊，生技股、传产股、电子股轮涨，对不对？这一段赚200块，这里又往上走了嘛。你要注意这个位置，大盘在这里啊，叫 K 四成点，一波 K 点嘛，所以这里往上走嘛。那今天五湖卖出，卖出以后掉下去嘛，虎航对不对？降六成，虎航降三成，一档一档操作。那接下来还有什么股票可以逢低进场的？这个才是重点嘛。那我准备好了，你准备好了没有？最后一天五折，机会自己把握。谢谢大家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等动不动都在竞争，动不动就爱水蛮牛。财团投顾吴老师庆祝520感恩大回馈，今天入会一律五折大优惠，今天入会一律五折大优惠，机会难得，尽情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